我是霸主，我莫名其妙的穿越到了恐龙时代，但是我之前的记忆全部消失了。天空中的幕后者告诉我，集齐三块上古神器便可启动传送之源，带我回到属于我自己的时代。突然一片强光靠近了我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我的第二呢？我记得刚才我在海里正在准备驯服巨齿鲨，一道白光靠近了我，然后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我的身体怎么又变成透明的了？和上次的梦一模一样。难道我又在做梦？已经快缺氧了，赶紧浮出水面，这种感觉真的很难受。我的腿被咬了一口，特别疼。终于到岸上了。这个梦境非常的奇特，它的色彩都与真实的世界不一样。前面有渡渡鸟，但是这个渡渡鸟，它下的蛋是五颜六色的，又大又好看。它的耳朵，它竟然长出了一对兔子般的耳朵，我的想象也太丰富了。反正迟早会醒过来，还不如在梦里好好的玩一会儿，先捡一点石头。在梦里我也要活得潇洒呀，可不能受这些动物的欺负。再搞些木头和茅草。我的每一拳打在木头上都能真实的感受到痛觉，就连双棘龙的毒液喷在我的眼睛里都能让我短暂失明。我有点开始怀疑这个梦的真实性了，不过我觉得梦就是梦，醒来之后我还是我，谁敢欺负我，我照样收拾谁。石镐已经做好了，再做把石斧子防身。这里的果子不知道什么味道，摘一些尝尝。其实在梦里果子的味道和现实中也差不多，没什么特别的。用斧子砍树就快多了，做把弹弓陪食草恐龙玩一玩。复制龙，惹你我还是能惹得起，瞄准弹弹。哈哈，你别跑啊，跑得可真快，换一个目标，就他了。他好像看见我了，先把弹弓收起来，以免他发现，再偷偷的拿出来，瞄准弹他。哈哈，太好玩了，平常每天过得都非常的压抑，没想到我竟然在梦里找到新天地了，太棒了。如果以后经常能做这种梦，那我就工作生活两不误了。累死我了，来来回回选了好几只，终于把这一只给收服了。复制龙跑得可真快呀，好累呀。现在去收集一些兽皮，给它做个鞍吧。哇，下雨了，刚好现在身体特别热，真的是一场及时雨啊，太舒服了。找了一圈，就双棘龙吧。每次见到我都要攻击我，早点把他们解决了，顺便还能拿些兽皮，一举两得。只是他的兽皮并不是很多，杀两只应该足够用。
天已经慢慢变黑了，但是我的心里却开始发毛了。上一次做的这种梦，我很快就醒过来了，为什么这一次我迟迟没有醒过来？难道我今天晚上还要在梦里过夜？我都不敢再往下想了。当我开始进入这个梦境的时候，我看天色应该是下午，现在已经深夜了，我还清醒地待在这里，这明明只是一场梦，为什么我的脑子会如此清醒？而且我的身体每一寸皮肤都在感受着这个真实的世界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个世界与我想象的太不一样了。闭上眼睛，也许明天一睁开眼我就回去了。